今天搁家吃了啊，然后那个这琴呢是我个人的爱好啊，然后我买的是小嫩琴子，不爱吃的你们就不要去蘸了啊，但我愿意吃这些怪味儿。老水灵了，折糖水了，这一虫又是一个新品种，看到没？它这虫也这么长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